大家好，我是罗生彪。在上一期节目里，我跟大家分享了占都古仁波切的童年遭遇。在那恶劣的环境中，幸好有关妈妈和她的兄弟们的出现，才让仁波切弱小的心灵偶尔得到安慰。那关妈妈到底是谁？为什么这么一个善良的女子会突然间出现在仁波切的生命里？那其实关妈妈是仁波切的母亲的同学，但是仁波切的母亲由始至终都没有向关妈妈透露那个小男孩就是他的亲生儿子，只是说有这么一个小男孩住在某某地方啊，你有空就去看看他吧。而关妈妈就是那么的善良，连小男孩的身世都根本不清楚，就这么照顾他去了。关妈妈是在多年后，在小男孩移民去了美国后，才知道小男孩的真正身世的。在1972年的夏季，仁波切6岁多的时候，仁波切的外婆便带仁波切去了美国。在抵达纽约肯尼迪机场的时候，接机的是仁波切的母亲。当时她已经嫁人，而且有了孩子，并在美国定居了。但是她并没有把仁波切接回自己的家，而是把仁波切送给在美国新泽西州豪威尔镇的一对蒙古夫妇领养。当时是仁波切生平第一次从亚洲踏上美国国土，异国他乡的语言和外国人不一样的长相，使他感到困惑不已。他反复地问道：“我在哪里？这是什么地方？”就这样，那对蒙古夫妇就去把仁波切接走了。旁人叫仁波切拥抱他们，因为他们是仁波切真正的父母。临别的时候，仁波切的外婆给了他一个大大的拥抱。在还没有反应过来的时候，仁波切便又匆匆上路了。于是仁波切便和他的收养家庭在美国的新泽西州度过了9年的时光。对这个6岁大的小男孩来说，一切都十分不真实，但是他还太小，根本无法理解所发生的一切。仁波切的养母名叫达娜，她是来自饱受战争摧残的贝尔格莱德的蒙古难民。早年他在从南斯拉夫逃亡到德国期间，几度辗转于几个难民营，并生下了一个女儿。这个女儿就成了仁波切的姐姐。达娜来到美国之后，才认识仁波切的养父波利斯，并和他结婚。但波利斯和达娜无法生育，他们却非常想要有个儿子。于是，在仁波切的外婆找他们收养仁波切时，他们便欣然同意了。他们认为，添了这个男孩，自己的家庭才会变得完整。仁波切的养父的名字波利斯，蒙古文的叫法是布尔察，在蒙古文的意思是敌人的克星。波利斯原本来自俄罗斯，在经历了战争年代的许多伤痛折磨后，他最终在美国定居下来。波利斯一直想要有一个能传宗接代的儿子，因此他对仁波切这个养子付出了全部的爱，甚至还将仁波切的名字改成了他自己的名字布尔察布加耶夫。从此，这个家庭的一切都以这个小男孩为中心。对波利斯来说，其他人都不再重要，尤其是他的妻子达娜。随着时光流逝，这个情况和养父母婚姻关系的裂痕开始在仁波切的身上形成了重重的压力。在刚到美国的时候，新家庭对仁波切的关照让仁波切感到很高兴，但是一时之间，有些事儿还是会有适应不良的情况。由于不习惯新环境，当有外人到访时，这个6岁的小男孩就会躲在餐桌下面，哄了半天他才会出来。最初几周，仁波切的养母和姐姐经常在桌子底下和他一起吃饭。由于在台湾时长期缺乏照料和营养不良，像我之前提到的那个仁波切被人长期喂食白饭加白糖的遭遇，
导致仁波切的牙齿很不好，必须接受大量的牙科治疗。此外，他的身上还有挨打后留下的累累伤痕，而且他身上长时间都有一种难闻的气味，无论怎么洗澡都难以去掉。语言也曾经是这个小男孩遇到的另一件棘手的事儿。刚到美国时，仁波切只会说汉语，而英语或蒙古语则一个字儿都不认识。他的新家庭却只会说蒙古语、俄语、南斯拉夫语和英语。一开始，交流成了他加入新家庭的大难题。有一阵子，双方只得借助肢体语言沟通。上学时的情况更糟，他经常因为是亚裔而受到种族歧视、欺负和嘲笑。然而，这仅仅是仁波切生命中另一段艰难的时光的开始。仁波切的姐姐回忆说，那时候的仁波切总是在微笑，是个乐天派。他老是逗别人开心，他会模仿、唱歌、表演、讲笑话和扮鬼脸，人们永远也猜不透他要做什么。他总是让大家开怀大笑。这是仁波切在美国新泽西州的家。仁波切在这里居住了大约9年的时间。从6岁起，仁波切就负责把这栋2层高的房子打扫得一尘不染。如果家务工作没有达到养母的标准，仁波切就会受到惩罚。这栋宽敞的房子占地半英亩，家里还经常举办家庭聚会。这些是仁波切与家人和朋友在新泽西的生活照。虽然仁波切那时经常受到身心的伤害，他仍然时常展现勇敢和开朗的态度。他的痛苦，身边的人都一无所知。当时仁波切最喜欢的一本书是格西旺杰写的《解脱之门》。仁波切这样说：我看到了他在书中叙述观世音菩萨的大慈大悲之怀。当我读到此处时，不禁哭出声来。我那时觉得，佛法的真正目的是要让人在面对善恶时拥有真正的慈悲之心。我想起学校里的孩子们是如何嘲笑我是亚洲人的事情，还有养母对我的打骂，我就会对他们施以宽恕和慈悲之心。我曾在学校附近漫步，吸收那些加诸在我身上的诸多种族诽谤，保持平静，专心想着观世音菩萨。